来看进前呢，这蒙古籍的保顺号货船是对咱台湾的海底电缆安尼咧行，即马佫出现另外一只巴拿马籍的保利号货船，这路线甲保顺号呢是马共海巡已经公布赶准。这个月23，这只蒙古籍的货船保顺号出现伫屏东邦山外海，海巡署定准检查，不过过无偌久，25佫出现另外一只巴拿马籍的保利号。 形状甲保顺号真相像，伫邦山的海底电缆区。贵船现在停靠的地方是本国的海底电缆的地区。那为了避免海底电缆遭到破坏，那可能要麻烦贵船向外航行哦，不要停留在本国的海底电缆区。马上就走了。海巡署表示，这案是海巡通报塔台了后，塔台认为无即时的危险，所以持续观察，无甲公布。不过海巡认为有疑虑，则派船去甲公布，通知这只船离开。保利号，那麻烦你尽快向西南方航行哦，因为你现在的位置是我国的海底电缆区。海巡署回应讲，会监控咱国海峡船仔的动态。 若是发现或者是接到通报，相关海峡内底，若像有船仔违规点伫遐情形，会通报港口交通管理系统，以无线电广播要求大家离开。专家表示，最近真正发生类似货船出现伫铺设地带的事件，建议增加无人机提悬侦查的量能。最好的应对方式呢，当然是广建无人机哈。碰到这种可疑的船舶，那其实海巡署呢可以先派遣这种无人机呢先上去啊。 做一个侦查，一旦呢他们有心犯罪的话呢，其实他们看到也会怕。海底电缆若是受损断，会影响国家安全。海巡甲国军防御装备补强，专家强调讲，相关机关拢要谨慎来运用。记者综合报道。